十大哈最值得参加的节庆，你家喜来拿啊亚洲唯一哈唯一一个入选一个民俗活动，可以说是相当的难得。那得讲这也啊庆元宵的红袍的瓦当哈啊一当一拜哈，我相信嘛，真侪好朋友已经来过来当过来拜了哈，啊是嘛是非常的欢喜啊，非常喜庆哈。那我们的工作同仁，不晓得你们准备好了吗？准备好的话呢，麻烦给我打个 pass 哈。娜娜、朱比赫威即将要释放我们第二次。子的林老师跟马先生听到，请到舞台来。哦，我们那个 Eno 的节目叫胜利之光啊，瀑布烟火。好的，现在呢，在现场呢，我们即将要释放的就是胜利之光瀑布烟火，非常的美丽。大家共有三座，那分别是三阳开泰、洋洋得意，还有喜庆洋洋、庆元宵，以及压轴的独占鳌头年年有余，总共有将近80万发哦。待会呢会即将一起来释放。那今年呢有大概将近200座的炮程蓄势待发在我们的盐水镇啊。那其中呢有非常多有特色的呢，包括呢在我们的千阳号炮程呢，这个店家呢花费大概数十万打造了海贼王当中的千阳号海盗船，号称是最有看头的花灯炮哦。所以呢邀请大家呢可以到大概10点左右到行昌路雅学金祥。好的，我们的工作同仁也准备好了，即将要来释放我们的胜利之光烟瀑布烟火。我们呢是不是可以请现场的朋友跟我们一起来倒数？胜利之光象征着我们国家国运昌。也莅临现场了，欢迎，以及我们的最高检察署检察官谢荣盛、钱康利也到现场了，我们欢迎，还有我们的桃园市议员苏嘉明、康利也莅临现场，以及我们台北市东北扶轮社的陈社长陈永昌陈社长。还有我们的桃园市东北扶轮社的林社长林玉山，520地区的特别顾问赵天心赵顾问也到现场，欢迎。还有我们的中华联合集团陈金龙董事长抗力也莅临现场，欢迎。以及中华联合集团台南办事处的王清玉王处长抗力，欢迎您的莅临。还有我们的金城银行副董事长也到现场了，欢迎。以及星光人寿我们的资深协理黄俊文，还有黄明正、戴俊明，还有我们的处经理廖前人也都莅临现场，欢迎。还有我们的国泰人寿我们的谢渊森副总经理。多谢各界的贵宾，各位现场的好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热烈欢迎来自全国的好朋友来到历史上一府二鹿三梦甲四月金的盐水，参加最精彩最刺激的风炮。过去在台湾元宵节
两个活动最受瞩目，就是北天灯、南风炮，南北齐鸣。但是今年我要跟各位报告，盐水的风炮已经独走，而且已经跻身国际，因为澳洲知名的观光杂志已经将盐水的风炮遴选为全世界十大最刺激最精彩的活动之一。我非常感谢自己的艺术家用灯做装置艺术，展现了另外一种风貌，也呈现了台南特有的文化艺术的气质。我们非常欢迎大家能够一动参加风炮，能够一静欣赏月经港灯节，动静之间会让你今年更加的如意，更加的成功。最后，今年是现在是元宵节，也是我们传统过年的最后一天。我谨代表台南市政府祝福大家新的一年都能够平安顺利成功，做生意生意兴隆，做事业事业成功，年轻人小朋友能够学业进步，全家全家幸福美满。谢谢大家，谢谢。
的民众，请你们让开一个距离，让炮城展开。顺利的展开，谢谢您的配合。可能还要再后退一点哦，请工作同仁帮忙引导，炮城两边要展开，请大家让出通道来，谢谢。长，外村的市长，市政全国第一名，吼，独占鳌头。个第二点，在这边的选举。73%，也是全国得票率上多，所以我足大胆，无经过市长的同意，我就爱用独占鳌头来做咱的主跑。其他主跑，但是感谢咱吴市长啊，这边哈啊，这届个连任哈啊，对咱。台南市的市政，吼，啊，我是足希望吼，看会当咧步步高升的啦，哦，那看伊了，看伊哦，啊，那像，那像安尼，啊，无咱做决定哩吼，哦，啊，这招吼，真正与众不同，这招就是，吼，步步高升，这是三站的哦，好来，用迄个油压的，第一站开开，第二站就可以。耶、yeah, ，谢谢，感谢皮蛋的介绍吼。啊，咱皮蛋的安尼，逐天拢来啊，舞这个、这舞标这个活动吼，安尼逐天那种精神抖擞哦。那为大家来做个说明，就是独占鳌头年年有余，我们非常感谢是由我们的星光人寿保险股份有限公司以及中华联合集团来共同捐献。哦，咱这招啊，诶，开头一些都无讲。我要用火箭，啊用弓箭，吼、哦、啊，要射入，啊要射一个炮声，啊来引燃，吼、哦，这会使讲全身都一无二的，用弓箭射火箭，啊射炮声，吼、哦，啊这非常的精彩，吼、哦。哎，我们的赖市长一起。来为我们做起炮的仪式。那刚刚呢，咱的管理人员共轨哈，今年这次的压轴的独占鳌头是用射箭的方式，哇，这相当可以比拟奥运呢、哦、再点圣火了哈、哦。所以待会儿呢，我们就可以欣赏到非常难得精彩的这一幕，非常难得的画面。那这是我们独占鳌头年年有余，将有40万发的火力。那也请大家目前先不要太靠近我们的炮城，让它可以顺利的展开。那我们的工作同仁也给我们的暗号，代表他已经准备好了。现在呢，就把大家把焦点来。